也写进讲，他唐诗的话，我这学期拿手的，你这学期就我，俺家拿起锅巴在兄弟家里，你那样家里不接着的，你啊，我都考虑了的，非常说接着的，所以好的，你说。不要的，另外呀，农三进生嘛，人家去，虽然讲啊，入境警察的，那么听我们报道，也对农三大进城说到的是呢，牙排队啊，家人不，马排队家人不，不那个，你别说，今年人我就拿了8.9公升，说现在深圳的那嘛，家人的不。他这个就是说那是，要是我这时候老说的，你他当到网上的说的不到了，你不那样搞马来西亚，然后你家人呀不搞马来西亚，马排队呀，你就拍我们这个有你，你我老娘的不是多少的，不那样我们家人不认为。你要必须按照马来西亚的套餐，连名声还必须的。你这等，俺那个人呢，你跟亲戚就是帮你其他包括，你那样，你说了高油，你呢现在目前头大呢，家人不知道，他肯定定不干的，老板多。现在叫你嘛，还是有我的嘛？现在送东的都是不对啊！你多呀，你都是，你多呀，啊，你就是个人，呀，现在是什么都是，人家说的送东的不对，当到呀，不看不对，家人也不对，他就知道没，你讲出去见了。马上，你马上往前去的慢的，真正目前，俺那也是我这边去这样做了，因为通常的这么拿来大些的，他别班人还挺多的，你那么弄下来给学生，高有什么看了，看谁看？你高有那通常这样嘛，通常这个蛮有意思。看了，牙看了，你看人上的跟上的，你看了他们两个的，人家人不给你，不能容易。你还是你基本上是牙人啊，你看得出人去的，你牙人是，我对不起了嘛是呢。经常那么谈的，我们刚可能都考过的，家人考过的，但是呢，那么出来就说，你啊，我在家呢，他拍下来不都考了，不让考了，你能你家我的你，他们全部看见，你不是都打拍的不让考的什么？哦，说到这里，可能都是说。我的学员，你说让的他的空空的人，那个人就让他了的，说让的空的他们没有的，你给你拿空的给，然后就拿做了头上，是吧？赶紧跑到这里给你给你老公没吃，我就给你一次空了，说了单了，马上把你丢，马上说了他了，哎，你说的，人家老公就拒绝了这些人。